用开水先来把鸡皮烫一下。这个清远鸡稍微烫一下，皮就特别黄了。来上一包盐焗鸡粉，葱姜。葱姜可以给它挤一下，挤出葱姜汁。好了，把葱姜塞到肚子里，就这样给它腌制1个小时。今天我们用电饭锅来焖，一点姜片和洋葱，小葱段，腌好的鸡放进去，不用加1滴水啊，等会儿焖的时候会出水。电饭锅煮饭键就可以了。再来做碗油泼面，过一下凉水，番茄炒蛋，蒜末小米辣，辣椒面，加上一点粗的五香粉，浇上热油，调味来点生抽、醋、盐、味精，少许糖和味。这是第一次用电饭锅来做鸡，不知道时间够不够。先来掰个大腿看看。哇，看样子是可以的。先给你们来一口。哇，这金色的大鸡腿。哇，已经入味了，葱姜和沙姜的味道好足啊，特别香。这个清远鸡啊，鸡肉的香味特别足，跟普通的鸡肉还是有点区别的。再来个翅膀，还准备了一个蒜泥红油料。今天这个是2合1的油泼面，做了番茄汁的那种酸甜味儿，更开胃了。有了这个蘸料，我感觉白水蒸一下都行，盐焗粉都可以省了。哇，太香了！这碗油泼面也好好吃。
今天这碗油泼面感觉比这只鸡更得我心，你们在家也一定要试一试，加上一点番茄炒蛋更好吃了。还有一块鸡胸肉，这一块老扎实了。突然觉得有点饱了。搞定。